OK， 刚刚简单谈了一下遇到的一个 bug，default action reference， 慎用，不要用就行了。用其他的方式完全可以解决。简单这个总结一下这种声明式的异常处理，在 action 之中可以进行异常映射，在 package 之中也可以进行全局的异常映射。你可以使用继承来共用这个异常的映射，由拦截器去实现，自己去观察。实际上呢，大多数的 Strust 功能都是由拦截器实现的，包括我们参数的处理，包括把我们原始的 HTTP request 转换成为 map 类型的 request， 这些东西其实都是拦截器帮你实现的。明天我们来仔细读它一下。好，下面呢我们来谈这个国际化的问题 I18N。首先呢，我给大家写程序来了解 I18N 的原理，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意思？ I18N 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支持程序的国际化。这种程序一般的情况下会在什么网站见到？很多那种大的国际型的网站，譬如说微软的、IBM 的、HP 的这一类的，它上面一般都有个链接，中文版、英文版，一点中文版就切到中文版，一点英文版就切到英文版，日文版、韩文版、德文版全都有，这种就叫做国际化。有的人会说，老师啊，他们是不是做了10几套页面呀？你说会吗？他们傻呀，做10几套页面，维护起来这个地儿只要一改，所有的地儿都得翻译过来跟着改，不可能，肯定不是这么做的。那到底是怎么做的呢？我们就来讲这个东西怎么做。但是有一点听清楚，这个东西并不是很重要，原因是将来你大多数情况下99%的可能性，你写的都是一个后台的管理程序。好，后台管理程序大多数都是在中国的企业用，所以犯不着去搞国际化，而且国际化开发起来速度很慢。你要来回的写那个配置文件，所以呢，这个东西虽然说每本书都讲啊，每个老师也都讲，但它其实并不重要，所以我把它放下午讲。只要我放下午的东西，你放心，都不是那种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听懂了吧，同学们？好的，不多说了，我们来看这个。首先呢，建个项目来看看这个 I18N 的原理是个什么东西。New， 来建一个新的 project， 来一个普通的 Java 的 project。project 名字呢，我还是让它隶属于我们的 Strust2 啊 ，Strust2 3100将 I18N test 原理 Java perspective 没问题。这里头呢，只要有几个类就可以说明问题。大家看这里，首先呢，我 new 一个新的 class， 我也不写 package 了，这个测试非常简单，就写个 test， 生成 main 方法 main， 走。这个测试得这么来做。先看操作，一会儿解释这个原理。new 什么呢 ？new 一个新的 file。这个 file 呢，我叫它，比如说 app， 然后 zhcn 点 properties。前面这半截名字随便起，后面这固定的，必须得这么起。先 finish。Ctrl C，Ctrl V 再来一个。它还是叫 app en us properties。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先写这个英文版的啊，英文版的这样来写 welcome
写成 welcome welcome their message， 欢迎的消息等于 hello sir。 好的，定了这么一个东西。显背方法一会儿我再写中文版。在这里介绍一个类，这个类呢叫 resource bundle， 引入进来 Java utility 里面的 resource bundle 等于写就叫 resource 等于，它有一个静态的工厂方法来产生一个 resource bundle 对象 resource bundle 点 get bundle。 注意这个名字，这个字符串跟我们名字的前半截 app 这个地方必须要完全一样，听懂了吧？也就是说它找的时候呢，会根据这个名字找到对应的资源文件。找到这个资源文件之后呢 resource 点 get 打印一下啊 home system 点 out print line， 写 resource 点 get string， 只要把我们的 key 写进去 welcome 点 message。 好，严格来讲就能取出我们的 value 来，而且这里头有一点，你可以传第二个参数。这是第二个参数是这个类型 locale 点先引入进来 Java utility 的 locale 点 US 美国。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少了一括号。这句话的意思是说，哎 ，print line source 的，对不起啊，涂死了，这应该是放到里边这括号这儿的，保存。get string get bundle。 保存，对不起，记错了。get bundle 的时候可以指定你到底是使用哪一个资源文件，只要你指定的是美国 US， 那么它默认的会帮你找 app 后面的 en US properties， 听懂了吧？是这意思。那么如果你这里传的是一个 locale 点 China 中国，它默认就会找 zhcn properties。 我们先来实验一下，看看它能不能出来。没问题吧？好，看 zhcn 里面我们也这么写，假设这个 key 是相同的 Ctrl C Ctrl V， 我们里面写欢迎，保存，先做实验，一会儿再说麻烦事儿啊。写 locale 点 China， 千万不要写成 Chinese 是语言啊，写 China 是国家，再来运行，走，是不是就换成另外一个了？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你只要把这个地方写成英文，而把这个地方写成中文，我们当然就可以做到中英文两个版本了。前提是任何显示给外界的这种提示性的信息，你都要把它定义到资源文件里，有几个语言你就写几套，能理解了吧？这事儿比较简单。稍微解释一下这里面的名词 zhcn， 这个到底代表什么意思？前面两个字母代表的是语言，后面两个字母代表的是国家。美国英语，中国，有人说怎么不写汉语啊？这个 ZH 的意思我查了半天也查过啊 ，ZH 的意思好像是中华，对，这个是张老师讲过了是吧？啊，没讲过 ，ZH 有中华啊，就是那个38块钱一包那种，好像倍儿贵是吧？小熊猫贵啊，还是中华贵啊？中华贵啊！哇，你们是不是天天抽中华呀 ？OK。
所以呢，这里呢，你完全可以写的应该是可以往里头写中文，可是你自己试试看，只要你写中文，肯定不对。这是为什么？原因是 properties 文件它就根本不让你存中文，为什么呢？这个不对啊，这个 default properties 应该是改成，你们那里应该是 ISO 859-1啊。即便是你 GPK 写了中文也不对，不信你自己去试试看，这是这是不行的。那么有同学说，老师你怎么不试啊？因为我已经改过来，我这可以。这时候你得怎么办？得这么办，演示这个过程比较麻烦。结论很简单，过程很麻烦，这种小破例子都这样啊。这个过程演示一下，起一个命令行，下面的名字改一下 ，fetch rename， 我给它改成什么呢？改成 temp， 临时的。同学们，你认真听啊！你待会儿自己动手做实验，把这个写成中文试试看行不行？好不好？你试一下，应该是不行的啊。你只有怎么做才能行？下面我就给大家演示，做的时候得这么做。D 盘 ，CD share，CD project，CD stress2，CD， 我们这个应该叫做。stress2 星 test stress2 有 stress test 是吧？上面目录不对 ，CD stress2 老版本的，然后 CD stress2 星 test。CD source， 这里头必须得进行转换成 UTF-8 的编码，因为只有 UTF-8 才能够包容所有的各国的语言、各国的文字都可以往里写，是不是这样啊？所以，我们执行的是这个文件，我就不给大家去看了，是在 JDK 目录下面 C， 我是 JDK 1.5。bin 这个目录下面，大家注意，它有这么一个文件，叫做 native to ask。这个东西呢是说，把你本地的编码转换成为 ask 码，是那种 UTF-8 格式的 ask 码。大家看，我给你转一个啊，比如说我转一个中文的中，看到了吗？412D 就转成这种格式。而这种格式才是 Resource Bundle 要求的格式，所以你在这个里面写的中文，比如说你在这里写欢迎，你必须转一下，转成什么呢？这么来转，写我们这个 properties 的名字 appzh cn temp 点 properties， 然后转成 appzh cn 点 properties， 走，它就帮你转过来了。转过来之后，我们刷新一下啊，我刷，点右键 ，Open with Text Editor， 看到了吗？它要求的格式必须是这样的，这样的才能起作用。你要是别的样式都不起作用。你写中文，这个因为我这儿很可能起作用啊，我们先来试一下。好，不起作用，很好，看清楚了吧？这东西它不起作用，但是只要我们换回来，换成这种 UTF-8 格式的这种二进制的这种 ASC 编码，再来实验，起作用了，没问题吧？不过这事儿编起来就很麻烦了，你有没有感觉到？
我里边每一个里面写的属性，我难道都要全转一遍？我累不累啊？有的人说你不有现成的程序吗 ？Native to Ask， 那是帮你转了。将来你要改一个字母，完蛋，还得改，还得转。不过如果你用这个东西把它打开，什么东西呢？就这个啊。Open with Properties Editor， 重新写一下，看行不行啊 ？Welcome 点 message 等于欢迎你。来，这次就没问题了，发现了吗？所以你不要用那种普通的 editor 把它打开，要用这个 properties editor 啊。把这删掉啊，这不要了。要用 properties editor 把它打开 ，open with properties editor， 欢迎你。但是你真正看里面内容的时候，你比方说用别的把它打开，你会发现它里面就给你变成了这种格式了，已经。大家能理解这意思了吧？不过这个 properties editor 你们那是没有的，这东西得去这网上专门下载啊。我当然已经给大家下载下来了，要不然我就不会讲的这么理直气壮了。我放在了750 resource， 对不起 soft。这是一个鬼子写的，所以它GP 开头啊，极品开头。把这个东西解压，大家看里面的东西啊，你把这东西解压开是一个 Eclipse， 是不是？两个东西，一个叫 Features， 一个叫 Plugin， 把这两个目录复制下来，复制完成之后呢，我的 My Eclipse 是位于C 盘的 Program Files， 然后是 My Eclipse， 好 My Eclipse， 在 My Eclipse 里面有一个目录叫 Eclipse， 这是它内嵌的那个 Eclipse， 点右键粘贴，把里面的内容 copy 到 Features 和 Plugin 里面去，听懂了吧？然后你重启，这个时候你再打开你的 Properties Editor， 在创建这种 Properties 文件的时候，点右键 Open with， 你就能看到这个 Properties Editor 了。理解怎么安装了吧？事儿比较简单啊，不多说了。给大家稍微写两句。那么如果你想用这个 Properties Editor 插件解压，然后呢，把 Features 目录以及 Plugin 目录覆盖到 My Eclipse 中的 Eclipse 目录里，然后再打开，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Properties Editor 插件了。这样的话，我们在这里写这种资源文件的时候，就再也不用Native to Ask 了。OK， 麻烦事儿讲完了。最后的结论是，你要实现国际化，那是如此的 easy。你要实现中文和英文两个版本，你就写2个资源文件，然后你要用哪个资源文件的时候，去拿这个对应的资源文件里面内容的时候，设定特定的 locale。关于 locale， 自己去 API 文档里读就行了。这里面的 locale 特别多 ，locale English、French、German、Italy、Japanese， 这些都是语言，对不对？对应的还有国家名啊。你要用的时候，一定是用国家名，而不是用语言名啊。Japan、Korea、China。PRC 是谁啊？我怎么觉得像 People's Republic， 好像是不是朝鲜啊？
F， 哎 ，PRC 是谁？越南，不知道啊。台湾，下面是台湾，然后是 UK 啊 ，United Kingdom， 大不列颠王国。好的，这样子就可以了。所以结论非常简单，一点点时间把它消化一下。等一下呢，我们来讲 Stress 2里面的它的国际化到底怎么实现。